伸进来啊，里面有狮子，把手拿走啊！我就拍个照。不好意思，我是管安全的，别为难我。一会儿他真给拿进去了。给你了。怎么样才能让这只小猫明白，我不需要礼物，我不需要回报，你把它拿走好不好？我太害怕了。全掉了，他给我指一下。哦，我离心了。You want to put your hand right here and lay it out. All right. No cheese. And 15.